这个工具可以一键优化 Windows 系统，降低游戏延迟，并提高 FPS。今天就分享一下它的使用方法。其实它的使用方法特别的简单。它的界面主要由主页、优化、工具、AI、备份、修复、参数这几个部分组成。在主页这里点击开始优化，它就会对你的电脑先进行一个测试。像我的电脑在没有优化之前就属于差劲水平，当它测试好之后，你就点击继续。如果你是小白的话，可以选择问卷调查。假如你懂得一些电脑的相关知识，可以使用专家模式。这里我们就选择问卷调查。在问卷调查这里，可以根据它的问题来进行一些选择，比如说是否关心 Windows 的外观，是否要暂停 Windows 的更新，用不用使用蓝牙。你只需要根据自己的需求来选择就好。当你选择好之后，点击应用就可以了，就会根据你的选项来进行一个优化。当你点击专家模式，它就会跳到优化界面，你可以根据自己的想法来一个一个选择。点击基础，这里有默认、最佳、最大、更新4个设置，你可以选择默认或者是最大。当你选择好之后，它就会自动开始进行设置，然后你再点击应用就可以了。当然你也可以一项一项的进行点击设置，这里面主要是管理地图更新、商店应用更新、游戏栏、诊断驱动程序、打印服务这些功能。接下来是安全性优化，也是有4种模式，这里有安全通知、Windows 安全管家、Windows 防火墙、智能屏幕，各种各样的服务禁止或者是启动设置。当你选择好了之后，也是直接点击应用就好。然后是自定义优化，在这里你可以设置 Windows 的外观，也是有4种模式，比如说视觉效果设置、Windows 透明度设置，还有搜索中的互联网结果、客户体验、开始菜单、新闻兴趣等，也是设置好了之后直接点击应用。接下来是英伟达面板控制，它这里有3种模式，另外这2个按钮是导入或者是导出设置好的全局配置文件，你可以自己进行设置，比如说 GPU、帧率限制器、刷新率。另外它也会自动给你推荐当下流行的英伟达设置，当你设置好之后，也是点击应用就好。在后面就是电源管理设置，它可以控制 Windows 的电源计划，也有4种模式，这里有3个方案选项，一般选择平衡的就好。如果你是英特尔的，可以选择第3个；如果你是 AMD 的话，不要选择第3个，因为容易蓝屏。在下面可以导入电源方案，当你选择好之后，也是点击应用就好。在清理面板这里有2种模式供你选择，它可以清除注册表，还有临时文件、缩略图缓存以及一些安装的日志文件，你可以直接点击清除所有，或者是单个删除，也可以直接点击应用，它就会根据设置好的配置直接删除某些文件。接下来是隐私优化，它可以阻止 Windows 系统远程发送你使用电脑的一些数据，比如说你在玩游戏的时候，它一直在后台发送数据，就会提高你的 CPU 占用。你可以选择这3种模式其中的一个，然后点击应用就好。接下来是工具界面，它会准备一些玩游戏时应用的工具，比如说第一个，它可以下载一些游戏的应用。第2个就是一个优化游戏的程序，它会释放更多的 CPU 资源，并且改善你的游戏性能。在第3个这里，它会给你的游戏进行一些配置，减少你在玩游戏时的卡顿，还有消除多余的后台进程，并且它还可以测试你玩游戏的互联网质量，就是客户端和游戏服务器交互。它还有一个精简版的 Steam， 在这里你可以下载一个 Steam 精简版的快捷方式，并且释放内存，降低你电脑内存的使用。其实它的使用方法就是这么简单。